下一串我们来看一下鸡翅尖，那我们鸡翅尖也是完全给骨头给去掉的先从这边顺着这个骨头下刀，然后把骨头剔掉，只保留翅尖的肉的这个部分。鸡翅尖也是稀少部位，我们3只鸡才串一串，这个是刚刚串好。然后鸡翅尖注意，有的也是屠宰的时候会有这个毛残留的这种情况，把这边给它处理好。这个就是残留的毛，注意辨别，有的是没有的。然后一正对折一反，给它穿进去，一正对折穿进去。然后所有串的这个长度是一样的，因为中间是架2根铁杠的，如果长度不一样会有签子